耶，风。啊！山啊高，山更高。前高高。切片。我觉得今天我要是有客人卖草鱼的话，都是选择切片的，真的。好。而且说这个草鱼话又长，1、2、3，它最少的话也有1米多，牛逼啊！问问你啊，阿姨。马上买的还是你买的？马上買嘅，正少買嘅。我去是馬礦湯我之前係好唔罩水又可以。係不玩魚買玩魚嘅。啊？玩魚買玩魚嘅。草魚。草魚也買玩魚啫。玩魚係草魚，草魚係玩魚，嗱啲買有啦。誒。OK。再炸嘛，是大卤饭啊？快饭的。切片。OK， 简单操作一条切片的草鱼，喜欢的朋友们记得点赞、收藏、转发给你身边的朋友。